敬爱阿舅逝世怀念的大仪式。会记这7、8岁时，你对远远的所在寄来这款图，敢若是过年的款。阿母讲是予人冤枉受难的阿舅话，我的印象是画甲真水。时代悲剧，伫迄阵白色恐怖，也袂互我有啥物款的感觉，敢若知影，毋知伫倒位有一个号做阿舅的亲人，互人束缚伫某所在，袂当转来。去台中读册，外公已经搬来，伫大坑山顶种果子。休困日，我定定坐公车去山顶食青甜现蚵的竹笋。迄阵就听讲你特别转来啊！有一天，大家拢对南部来大坑果子仔园，所有的阿姨甲表兄弟姊妹规大阵，是阿舅转来啊！13年来，阮拢头一摆看到你，我想你一定真欢喜，看到遮济外甥仔，因为我看到你的面，拢是笑甲嘴仔合袂活。自细汉就听阿母讲，伊敢若这个小弟生做正缘投，有影拄着人缘汉大，铁个赞，面貌哪白幼，阁好笑神。莫怪阿母讲，外妈生囝无公平。会记日伫斗南，是你带阿金的日子，大家拢到位。你3个阿姐，2个小妹，连台北的舅公金婆调工坐火车来参加。大家祝贺你带着知书达理、贤惠好母，嘛欢喜感觉香火会兴旺。你想讲去台北，发电口将来，就安尼去舅公的玻璃工厂，过迄款烧烌烌、汗流闪电的日子。无偌久，你去和平岛换做冷叽叽的冰角，互鱼船仔冰鱼仔。搁去福乐做囡仔爱食的 ice cream。我考大学无顺时，回去厝种花较实际。有一摆，你惊我看袂开，透暝坐火车拼落来斗南，煞伫戏院找着我。原来你误解我会出代志，不过你疼惜的温情，我已经感激伫心肝底。你甲阿金、阿公、表小弟、小妹搬去高雄，为着生活，无闲卖油汤。阿母讲，搬去遐吊碗，毋甘恁拢是读册人，卖油汤实在伤忝头。
阿金手打算钱，定定哪算哪拄久。家在高雄学做凉水，搬转来台北，换卖串冰较好赚。就安尼，你甲阿金勤俭打拼20外冬，趁着家伙安稳过。表小弟小妹大汉2骹手，恁两老退休来住水莲山庄。虽然甲你住厝边，可惜我过日想无闲，失去甲多门博学的阿舅交流学习的机会。家在岁月轻松人舒适，日伫山庄的日子，运动散步、游水、浸 SPA， 逐工唱歌拉曲，阿舅你自在阁逍遥。了后，虽然搬去邦桥，阮阿母会笑脸，毋过你真敬重即个儿子，定定休困就来探望伊。阮阿爸住伫好家园安养，虽然较失智，心情真毋愿。阿舅三不五时专工来找伊，斗阵开讲拍纳凉，做伙唱迄落日本歌，背回迄款旧时代记忆。その日も重なるたびにいつかはぐれてむせくの高くことばかり話にこそよとんで娘さんよかぐらし十外冬来，招阿舅甲伊的二姐、二姐夫赛车踅山区甲海边，你深色的话语、开朗的笑声，总是沿路开讲念歌诗，互旅途变甲真趣味。食饭阁定定抢要纳钱，你实在是慷慨热情的是大人。
半年的阿舅，一点仔都无退化，欣赏汉诗、短歌、佮俳句，佳句创作连篇累出，佮登去哩 NHK 日本放送协会，歌诗吟唱优雅的殿堂。阿舅并无安尼自愿，除了保存处理先人文物，佮甲大学教授学生西礼查访，出钱出力，整理外公外祖创作的汉诗专册出版，嘛互后代子孙知影先人的德行。埋怨十外冬，连亲老母含冤过身，伊都袂当转来送。加在阿舅你有乐观忍辱的人格特质，才有才调度过这款艰难折磨的日子。阿舅，你再来有慈悲智慧的人文精神，你的幼稚、罗曼蒂克情怀，配合着阿金的理智务实、处事冷静的生活态度，会使讲是一对使人心善、难得的红某。虽然人生在世，早晚总是爱离开，不过阿舅你的逝世，互阮这的外甥仔仪表，悠然感觉失落甲惋惜，因为阮失去的，毋是干那值得敬重的长辈长者，佫是亲像失去一位善道教师的好老师，嘛袂输失去一个知己，会点点听阮心声，迄款好朋友的心情。10年前，你80岁生日，是咱亲人做伙食饭庆祝。大家拢照旧的好日子，一款难得的情景，随着阿舅你下世消失，总是袂阁再有啊。生者该归属。容颜尽变衰，功力被所侵，无能免事者。假使妙高山，劫尽该散怀。大海深无底，亦复该孤客。大地急日月，时至该归尽。未经有一事，不必无常吞。天下无不散的宴席，阿舅是日到你着行，阮这的逝世，永远会记牢你，会记日有你这位值得敬重、
永远予阮少年的是大人。